大家好，我们是来自济圣满堂的杜眼龙兽，我是你们白巫师 Isandra， 我是你们的师傅 Simon。 那今天呢，如标题所说，大家我们有一个非常非常非常筹备了已久的一个好通告，好消息要带给大家。那首先呢，在那之前，我们要公布我们的好消息之前呢，首先我们要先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然后呢，我们先让 Simon 师傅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们到底是谁吧。好，我来介绍一下，我是来自济圣满堂的堂主、庙主，还有大师傅，我是梁寒干师傅。然后我是蔡师傅，我是蔡吉林师傅，来自济圣满堂。那这里呢，我们就是你们看到的这个频道叫做杜眼龙兽，也就是我们两个师傅一起创办的杜眼龙兽，就是帮我们济圣满堂的所有神明去传法的地方啦。所以呢，你们听到就是我们是来自济圣满堂的杜眼龙兽，就是这样子来的。如果你们不知道的话，请看回我们的第一支影片。然后的话呢，我们今天为什么会突然间放这个影片呢？就是我们想要跟大家说一下，我们已经在这里三年了，已经三年的时间，然后都有大家的支持。然后呢，这一天终于还是到来了。今天呢是11月1号，也是我的生日，也是初一。OK， 然后呢，我们就要带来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消息给大家，就是我们济圣满堂即将搬去店面。因为呢，我们之前就是一直在住家的庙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在住家开坛，然后非常多的不方便。然后呢，我们终于也是我们的这个师父济公活佛，就是带领着我们去找到一个很漂亮的地方。然后那个地方呢，很早以前就已经定下来，只是我们没有跟大家公布，就是因为要所有东西都成。过后才可以跟大家讲，所以呢，我们呢，济圣满堂即将搬出去啦，要搬去新的地方啦。然后那个新的地方呢，我们有3层楼。那我们这个店面呢，我们是直接拿整栋的店面，然后这整栋的店面呢，就是有分1楼、2楼、3楼，总共3层楼。那第一楼呢，我们会注重所有的庙，所以呢，为什么我们需要去到一个店面？因为之前啊，你们知道的话，我们就是一直在搬，一直找地方去搬一个家，然后那个屋子的话呢，就是非常的不方便，因为我们会有很多的那些很像 guard house 啊，然后又没有 parking 啊之类的问题，对不对？我们济圣满堂啦，对，尤其是做单的时候，对，办事的时候，对，是很多人来的，对啊，头一次我们在之前知道的在巴生啊，对，单济公诞等40-50个人来，对，然后呢所以我们有地方，对对，然后 guard house 呢就要安排这个车位给大家，然后又弄到很夜，所以四周围的那些住家的人，他们就可能有一点不开心，对，因为太多人了，然后太热闹了，对，是不是？讲怎么你们每天开开 party 这样子？然后呢，其实嘞，这个东西我们已经是筹备了很久，然后其实我们从我们第一年在那个巴生的时候，我们就已经在筹备着这一个事情，但是呢，我们就是慢慢慢慢的去做，然后嘞，终于有这个一个小小的突破啦。因为嘞，在这三年里面啦，其实讲真，我们其实之前的话呢，在庙之前，我们真正庙成立2年，但是呢，我们其实之前有很多很多，大家都有一直跟着我们。然后在这三年里面呢，其实我们要讲一些感触的话了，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在这三年里面，我们遇到了非常非常多的事情，我们经历过高峰期，我们也经历过网暴，我们也经历过我们的这个神明帮我们去影片爆红啊，然后我们也有上过报纸，然后我们也去了，认识了很多不同各式各样的师傅，也认识了非常非常多人，也认识了非常非常多的有缘人啊之类的。然后这个期间呢，也是学到非常非常多的智慧，让我们有这个缘分去可以跟大家传这些真相，才成立了我们的杜眼龙兽给大家。然后我们杜眼龙兽也是已经坚持了一直每天更新，然后中间的时候，因为我们现在影片也差不多有超过100条嘛， 对不对？但是呢，中间的时候有时候可能有突发状况啊，或者是家里人的事情啊之类，我们就有断一下，但是我们还是坚持下去。然后我们就在这几年里面呢，就是已经积累了，就是影片也好啊，人世间的东西也好啊，或者是智慧啊之类的都好，都是神明就给我们像是一个夏令营这样子，就是一个军训这样子给我们，就是
一直在训练我们的一些东西，然后训练耐心啊之类的，然后呢我们也一直学习一直学习，跌倒了又爬起来，跌倒了又爬起来，一直爬一直爬。虽然是讲外面可能很多人支持我们，也有很多人希望我们倒，但是呢我们还是就是坚信宇宙跟神明的力量，我们也是这样子挺过去，然后终于今天还是到来了，然后也少不了大家荧幕前的你们，就是因为你们一直支持我们，我们才有这样子的缘分。对对，然后呢我们让三门师傅就是谭主来讲一讲关于到神明的东西吧。嗯，好。嗯，其实呢我三门师傅大家可能也不是很了解。嗯，对，但是我修行已经有二十多年了。对，然后我是在外国的，然后外国那边修回来，然后也是继续在修，对吗？对。然后呢我在2019还是18年的时候，嗯，我已经有一个小小的坛。对，在我们家乡，在那个沙老爷那边。对。然后呢这个小小的坛呢，我就比较多跟人家做个案啊，做哪多供啊之类的。然后到我们来 KL 的时候，对，那个坛我就搬过来。对，那搬过来我们就这三年以来有从KLCC 搬去 Klang Klang， 我就搬来这里饶王。对，然后呢每一条路呢每一个门只要是关了都神明都会开。对，然后济公呢我们的师父我们的主神呢，他也是跟我们走了这条路走得很长，然后也是给我们很多信念，这个叫什么，这个话也叫吗？讲讲这个 journey, 经验，就是这个路途的经验，这个路途的经验，然后这个修行。对，所以我们会遇到很多可以说人事也好啊，跟其他庙交流也好啊，或者我们自己的身心啊、内部啊之类的法方面啊、个案方面，所以很多这个修行，很多学习，就是把我们磨练成。对，该做的就是师父给你们，可以帮助到大家。对，对不对？就是一直很多事情发生。嗯，其实我们之前虽然是讲我们是修行，但是我们又开坛啊之类，但是呢，嗯，还有很多很多很多。我们每一次修行都是有不同的阶段，然后神明就每一次就一直在磨练我们，磨练我们。其实，在这个时候啊，每一个阶段要过的时候，其实是蛮辛苦，然后有时候就是哭到半死啊，跪在神台在那边流泪。但是啊，就是。怎样都是过，就是怎样都是会过的，就是神明还是会给我们过的，就是一定会过，只是在那个时候就是很痛苦，所以我们就是也是熬过了，就是到了今天这样子。所以也刚好是九运，也刚好是九运。然后呢就很多真相出来。对，其实呢我也不会讲很辛苦后悔啊，这个师父给我们这样修炼，因为其实这个修炼是对我们好的。对，虽然有些智慧我们在书上读到啊，佛法读到，就是像你不可能在佛经里面读到网暴的东西，或者是被人家欺负之类，就不可能读到。所以你读到这些人生的道理也好，佛法也好，但是你没有真正的在生活中生活当遇到啊，对，你根本都不明白他在说什么。对，所以我很感恩济公活佛啊。就是能够把以前把我们带到今天，然后接下来要开去店也是济公活佛安排的，对，我们的师父安排。因为我们第一次去那边是去吃东西，对，但是有看到济公，然后也是有暗示到，就是，你知道怎样看到济公啊？是我看到，就是我看到那个车，然后那个车的号码呢是0718，然后0718呢是我们这里济公做单的时候，就是7月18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它上面的金身是一个济公金身，金色的小小。我想这么有济公的，就是是不是一个暗示？我就想。就是很奇怪，有一天早上我们肚子饿，就想去吃东西，去吃早餐。就我去找到那个地方，从来没有去过，什么三个拉也不认识的啦。对，然后也是在饶王这一带，但是呢，会看到济公啊，这个蔡吉林师傅看到，对，看到了呢，他就跟我说，我说可能济公有暗示一些东西，哪里知道第二次我们去呢？去的时候原来是那个店面济公要带我们去，但是第一次没有那个人去到里面，就是不要给我们看到先，给我们先去到那边认识那个地方，到最后才明白原来这个地方是已经安排好了。而且这个人呢也是人带我们去了，我们也没有直接，我们不是去看店哦，我们是人介绍我们，然后叫我们去那个地方，然后才原来是这样子，然后我们才去沟通这样子。然后呢那边又有一个非常大的拿豆公在那边，然后我就想哇，拿豆公全部都是已经安排好，接下来你们看，等一下你们就会看到了，因为我们等下就要去了。就是整个过程就很神奇，就很奇妙，就是很玄。对，因为济圣满堂呢有一个就是堂中玄的定乾坤，对不对？所以每个东西都是很玄，所以我们话不多说 ，Let's go， 我们直接马上出发去我们新地方。Let's go。
OK， 来，大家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我们鸡翅满堂新的地方，然后新的店面，这个呢全部已经油漆好了，已经装饰好了外面，里面呢也油漆好了，也是那些电的东西也上了。接下来呢就是我们要做那些 partition 啊，做地板啊，然后做 lighting 之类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呢就一夜开始可以慢慢进来了，然后给你们知道这边前面就是我们的这个鸡翅满堂，前面就是拿到一下。这个拿到一下呢，就跟我们结缘，然后呢，这个拿到的老板，他也是跟我们结缘，也是我们的朋友来的，就是那个老板带我们来的。那个老板就介绍我们这里，然后呢，其实真正介绍的呢，就是我们鸡翅满堂的香龙济公活佛。然后呢，这个呢，就是正对面呢，我们鸡翅满堂这个拿到一下呢，在这边。然后之前呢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环境，就是之前呢，这里会比较阴一点，因为这一个是一个水坝这样子。但是呢，拿到一下在这边，然后拿到一下呢是百亿元拿到公，所以也是很刮的哦。然后呢，在我们这一边呢，鸡翅满堂的这个正门呢，我们的风水超级无敌好，咱们师傅可以大概跟我们讲解一下我们风水吗？来给你们知道一下了，这个鸡翅满堂的风水呢，就是准准向东，对，然后呢后面就是向西，因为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对不对？因为太阳从东边起，西边下，对，对吗？西边我们放什么？西边呢，我们就放阴殿。我们的小阴殿，然后呢，东边呢就是我们的正殿，鸡翅满堂，降龙济公活佛，就是每天向着太阳起来，佛光普照，然后刚好拿到一块在我们前面，对，对不对？刚好大家，真的，我跟你们说，真的是缘分，我们才遇到这一个地方。对。所以呢，现在我们就来到我们对面的那个拿豆宫啦，然后拿豆一下的地方就在这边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我们跟这位拿豆的结缘。拿豆一下，真的非常灵验的这个拿豆宫，真的是缘分啊，所有都是神明的安排。不懂三门师傅跟他说什么呢？美美圣杯，圣杯圆满。圣杯啦。如果拿到一下啦，我们鸡翅满堂降龙济公活佛，还有我们的主神降龙济公活佛莲花三太子观世帝君，是不是跟拿到一下一起结缘，然后让天安排到这个地点，在拿到一下的对面建了个鸡翅满堂新的庙，我们的消音殿一起。然后拿到一下就是很开心，刚才你们看到孝杯，然后现在他圣杯，这个就是天安排的结缘，给我们生命跟拿到一下来到这个完美的地点，风水漂漂亮亮的地方，在这个第一年的九运年，耶耶，圆满圆满，谢谢。OK， 就给大家来看一下我们的新地方。Oh my god， 这些一进到底给你们看，你们看超级大的，这个就很够给我们的庙啦。就是这个正殿跟阴殿啊，我们都会在这一楼去做，就是底楼，然后大家就可以常常来上香。天哪！但是呢，这一些呢还没有装修完成的，就是只是这个油漆啊之类已经做好了，跟这些篱笆、油漆啊全部做好了，厕所做好了，但是呢还有很多东西还没有做好，你看像这个楼梯的话也是还没有做好的，但是呢这个呢就可以去到第二楼，我们的秘密小楼梯可以偷偷上去的。二楼，这里就直接可以看下去楼下，有看，然后这里还要做装修啊，当然因为这里完全是空到完的，所以全部啊地板那些全部要弄，然后要借东西啊 partition 那些啊全部都要弄。这里是第二楼的，然后呢我们就要跑上去第三楼，这里就是第三楼，第三楼比较大。
这个呢就是我们的第三楼啦，看到吗？就是这样子的，真的很大这边，然后全部都是要做 partition 的，所以其实这个啦，我们希望在2个月内啊，我们就可以筹款到，然后我们就可以装修好，然后1月就可以直接进来，然后就可以直接让大家来我们庙拜拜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做蛋啊、做法会之类的，然后呢，这些就是第三楼的这样子，然后底楼的话，我们就会拿来去做庙，然后第二楼我们会放这些灵娃娃那些，然后给他们在那边修行，还有巫师的东西。第三楼可能我们会有那种课程啊，还是什么之类的，或者开会啊、拍片啊，全部可以在这边。所以我们就整个工作室在上面这样子啦，然后我们的庙又在楼下，然后如果他们很像在楼下拜拜完了过后，他们要上来也是可以这样子的概念，所以全部都是一体式，是有庙，然后也有其他的。但是我们这一次的影片的筹款只是单单给庙，就是最底楼的而已，没有包括上面的，所以我们筹款的就是只是庙而已啦，上面的话我们就会自己安排装修的这样子。OK， 大家，那现在我们就回来啦，然后我们大家也已经看到了，对不对？我们的新地方，然后非常的期待，也非常的大。然后到时候呢，我们就是会，因为我们已经定下来了，会拿这个地方，但是呢，我们一月才会拿到，就是2024年1月，我们才会拿到锁匙，才可以进去装修。然后呢，我们2月一定要在里面了，就是一定要搬进去。1月多我们就开始搬了，所以我们的时间很短，从现在11月1号开始到1月时间其实是蛮短的。所以如果大家，如果你们想要出一份力，帮我们寄生满堂跟孝应殿呢，去帮我们筹备这个我们的这个整个庙的这个基金，你们可以帮我们就是做 donation， 就是捐款给我们的庙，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快速的去弄好，然后到时候呢我们就可以让大家每次都可以来上香。Oh my god！ 来找这个，来找太子，然后呢，办事的时候你们就可以直接来到我们的地方问事。没有办事的时候，通常我们是关门的嘛，之前，但是呢，现在可以给你们上来上香了。然后呢，你们可以来这里，然后每天来修行也好，全部都好 ，OK。所以你们就可以一直在那边，所以你们就比较方便。然后呢，我们那边 parking 也很多。放心 ，OK， 所以你们可能 OK， 拜六礼拜没有做工，你们要上来整天都可以来玩之类的，都很好。所以这个是我们终于有谈到这个下来，然后谈到这个店面，然后三层楼终于就是可以拿下来了。所以这个其实我们憋得慌，你知道吗？憋在心里面啊，一直不能够讲出来。所以我们其实，你们如果有看到我们 Instagram 啊、YouTube 啊之类，你们就看到我们很像为了工作去做就好，就放上去啊之类。然后我们就没有什么去多多的去 update 东西给大家，或者是我们没有多余的那种大搞作给大家看到，就是因为我们在筹备这些东西。所以之前你们有看到我们有游行啊之类那些很热闹，对不对？跟很多师傅去交流，很多庙去交流。但是我们就是因为我们已经知道，我们已经筹备了，这个时候我们就慢下来，我们就全部东西我们就关，我们就也不去游行先，然后我们也不去去参与其他人啊之类的，我们就先跟我们的神明还有我们自己就是去做好我们自己的东西先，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筹备到这个地方，然后终于今天我们可以公布给大家了。所以的话呢，这个是一件非常开心非常功德圆满的事情。然后呢，我也是要说一句啦，这个店面虽然神明安排的，对，我们去只去到一间，对，虽然我们有想要怎样的地方啊，对，但是一路来呢都是济公活佛，我们的祖神，我们找地方找了2年、啊、我们的师父呢就给我们第一个地方去看，就是刚刚好。然后我跟你讲啊，我去到那边我还担心风水的方面，结果我们一量，哇，全部风水美美完完成成的，就是做好在那边，就是等我们进去。对，所以这个风水，调风水，对，我也不用去调风水，这个风水就是太漂亮了。然后还选的日子，明年因为是蛇年，对，然后这个整个九运是龙的运，对，所以呢，这个阴阳定下来在这个堂中。玄的定乾坤，哇，很夸张，我被你们讲，对对，真的。因为呢，我们要跟大家讲一下，我们的名字叫济圣满堂，然后我们有阴殿跟正殿。那我们正殿呢就包括了正跟阴嘛，就是有济圣满堂，然后我们的阴殿叫做孝阴殿。然后呢，我们济圣满堂的这个我们的 slogan 是什么呢？就是济
佛降龙本师尊，就是济公活佛咯，是我们的师尊，就是我们的师父啦。我们的降龙济公活佛。对，然后呢，圣贤显灵呢，圣呢其实是我们的爷爷，就是关圣帝君。圣贤显灵救世民，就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们的这些圣贤啊，就是我们的这些佛光普照。因为爷爷的话呢，他是一个圣人这样子，然后他是一个会护持三宝的人来的，就是护持三宝的守护灵，所以呢，他就是圣贤显灵救世民，所以我们的这些佛法啊之类，我们去帮到人，我们可以救那些市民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就是到满啊，满怀慈悲心莲众，就是讲呢，他们这些神明啊，我们的神明全部就是满怀慈悲心的去可怜这些众生，要救这些众生。然后呢，最后一个主神是谁呢？就是我们太子啦，就是讲唐中玄德定乾坤。那乾坤的话也可以说是阴阳八卦的那个乾跟坤，也是阴跟阳，也是太子的乾坤圈。所以我们的这个整个 slogan 呢，就有包括了我们三个主神。第一个就是我们的师父降龙济公活佛，然后第二个就是我们的主神，就是我们的关圣帝君，然后还有我们的莲花三太子。那很多不知道为什么唐中玄德定乾坤是三太子呢？因为他的乾坤圈，对，对不对？对。好了，刚才也让大家去看了我们济圣满堂的新地方，这个店面也让大家认识了这个纳豆一下。那这两个月下来呢，就我们济圣满堂会放出去，在我们的 Facebook 主页啦，在我们的 YouTube， 还有这个杜远龙秀济圣满堂的这个 IG 也会放这个捐款的这个信息出去给大家。那大家可以一起接力啦，善心们、粉丝们跟朋友们可以一起接力来筹备这个装修的，给济圣满堂的店面，然后可以给大家累积这个功德。在一月的时候，因为我们这两个月时间可能会比较短，但是在一月的时候呢，如果这个资金够的话，我们就可以进行这个时间，让大家来建这个济圣满堂的新地方，然后给大家一起来上香啊，来建我们的济圣满堂的降龙济公活佛、莲花三太子还有关圣帝君。然后也谢谢大家的支持，因为没有你们就没有今天的济圣满堂那个庙。从我们这么多三年以来了，这么多的地方在Klang Rawang， 现在去到一个很大的店面，然后不会有这些什么 guard house 啊，或者不够 parking 啊之类的，现在大家都可以来上香，然后可以一起来交流交流哈。所以谢谢大家的支持。山姆师傅，你要讲结尾，所以呢，我山姆师傅现在来第一次尝试一下这个 YouTube 结尾哈，那你们就看着办了哈。所以大家呢，如果喜欢这个我们杜远龙秀的这个 YouTube 影片呢，可以在下面留言，然后按赞，然后按那个叮叮叮叮，然后要记得来订阅我们的主页哈。然后如果你们要看我们杜远龙秀，其实我们也在 Facebook 主页也有，在我们 Instagram 也可以 follow 我，还有百物是 Zandra 蔡吉林师傅的这个主页。然后呢，如果你要看我们每天播影片，因为我们会每天播在七点的时候，所以记得杜远龙秀济圣满堂每天晚上七点准时发布影片，准时发布影片，拜拜。